咳嗽持续好几个星期不见好，晚上咳得睡不着觉，白天也提不起精神。最担心的是，咳嗽会不会慢慢变成更严重的肺部问题，或者让家人跟着操心奔波，觉得拖累了大家。今天咱们就来聊一个清肺润喉三步法，希望能帮您找回夜晚的安宁和白天的活力，让您不再为这恼人的咳嗽而烦恼。很多中老年朋友常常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感冒好了，可咳嗽却像钉子户一样赖着不走，一咳就是好几个星期，甚至更久。但慢性咳嗽可不仅仅是嗓子不舒服那么简单，它可能会严重影响您的睡眠质量，让您整天感到疲惫不堪。有些朋友会咳到呕吐，甚至觉得头重脚轻，严重的还可能引起肋骨骨折。想想看，这小小的咳嗽如果医治不好，对我们的身体和生活影响可真不小。美国妙佑医疗国际就提醒我们，如果咳嗽持续8周以上，就一定要引起重视了。那这慢性咳嗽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？这里面学问可大了。首先我们要知道，咳嗽本身其实是身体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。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就提到，它是呼吸道在努力清除异物或者多余分泌物的一种反射。比如我们平时得了感冒、咽炎、支气管炎，或者更严重的肺结核、肺炎，都可能引起咳嗽。但如果咳嗽时间长了，原因可能就没那么简单了。比如说有一种情况叫后鼻滴涕，您可能觉得是嗓子不舒服，但其实是鼻腔或鼻窦的分泌物导流到咽喉部，刺激了咽喉和气管，引起咳嗽。这种咳嗽常常在早上或者躺下的时候比较明显。还有些朋友可能是患有哮喘，哮喘引起的咳嗽往往会伴随着呼吸急促，甚至能听到哮鸣音，特别是接触到过敏源或者冷空气的时候容易发作。另外，胃食管反流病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反酸烧心，也可能是慢性咳嗽的幕后黑手。胃酸反流到食道，甚至刺激到气管，就会引起一种干咳，尤其是在吃饱饭后或者夜间躺下时更容易发生。还有一些中老年朋友，如果长期吸烟或者暴露在污染环境中，很可能会患上慢性阻塞性肺疾病，简称 COPD。 这种病会引起长期的咳嗽、卡痰、呼吸困难。这种类型的咳嗽通常是每天都在咳，持续时间非常长。最后一个特别容易被忽视的原因，就是我们每天吃的药。您可能想不到，有些常用的降压药，比如 ACEI 类药物，就是一些名字里带有普利字的药，它们的副作用之一就是引起干咳。这种咳嗽通常是持续性的，没有它，服药后不久可能就会出现。所以如果您正在服用降压药，而且出现了长期咳嗽，一定要跟医生提一下。这么多原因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复杂？所以当咳嗽超过8周，特别是出现了咳痰带血，影响睡眠或者日常活动的情况时，我们就不能再掉以轻心了。妙佑医疗国际提醒我们，这些咳嗽伴随呼吸急促或哮鸣音，以及咳嗽持续时间过长，都是需要立即就医的红色信号。那我们自己能做些什么呢？今天就给大家介绍一个清肺润喉三步法，让您在日常生活中更好地观察和调理自己的身体，知道什么时候该去看医生，什么时候可以自己辅助调理。这第一步也是咱们这个清肺润喉三步法的核心，就是监测咳嗽日记与血压。很多朋友觉得咳嗽就是咳呗，没啥好记录的。其实不然，详细记录自己的咳嗽情况，能给医生提供非常宝贵的信息，帮助医生快速准确地判断病因。您在家可以准备一个小本子，每天把自己的咳嗽情况记录下来。具体要记什么呢？首先要记下咳嗽的频率和时间，是白天咳得多，还是晚上咳得多？是刚起床咳，还是吃完饭咳？这些时间点很重要。其次是咳嗽的性质，是干咳还是湿咳有痰？如果是湿咳，痰是什么颜色？是白痰、黄痰还是绿痰？量多不多？信不信？再次，有没有什么诱因？是不是一到冷空气就咳，一闻到烟味就咳，或者吃了什么东西后就咳？最后还要记录咳嗽有没有伴随其他症状，比如喉咙干不干、痒不痒，有没有胸闷气短，有没有发热。除了咳嗽日记，咱们还得坚持测血压。您可能会问，咳嗽和血压有什么关系呢？关系可大了。咱们前面提到了，有些降压药，特别是 ACEI 类药物可能会引起干咳所以如果您正在服用这类药物，而且出现了长期咳嗽，每天监测血压就非常重要了。
一方面可以确保您的血压控制在正常范围，另一方面也可以帮您和医生判断咳嗽是不是和降压药有关。如果您发现血压平稳，但咳嗽却一直持续，医生可能会考虑给您调整降压药的种类，看看咳嗽是否能缓解。从2025年的三甲医院呼吸科李主任就提到，我们遇到很多中老年患者长期咳嗽却不知道病因，直到我们详细询问用药时，才发现是降压药引起的。还有些患者咳嗽记录不详细，医生也难以快速准确判断。比如72岁的张大爷咳2个月，晚上特别厉害，他按照我的建议每天记录咳嗽，并查看自己服用的降压药，发现正是其中一种 ACEI 类降压药引起的。医生调整用药后，张大爷的咳嗽明显减轻，睡眠也好了很多。所以这小小的记录背后却能帮您解决大问题。这第二步咱们要说的是润肺加强饮食。虽然我们没有具体的药物方子，但通过日常的饮食调整，可以帮助我们的肺部更好的恢复。对于一些排除器质性病变但长期干咳、少痰、口干噎燥的中老年朋友来说，中医上常认为是肺燥阴虚的表现，意思是肺部津液不足失去了滋润，就像干涸的土地一样。那哪些食物能帮助我们滋阴润肺呢？您可以选择一些性质平和、富含水分和胶质的食材，比如咱们常吃的银耳和莲子就是很好的选择。银耳有平民燕窝的美誉，它含有丰富的植物胶质，能够滋润肺部；莲子则能补脾益肾、养心安神，有助于改善睡眠。您可以尝试做一道简单的银耳莲子羹，做法也很简单，取干银耳大约10到15克，大概是小半碗的量，提前用清水泡发，撕成小朵莲子大约30克，小半碗的量，可以选用去腥的。然后把泡发好的银耳和莲子一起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量大概是盖锅食材再多一些，煮到银耳软糯，莲子粉烂。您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，稍微加一点冰糖调味。做好后可以温热食用，注意不要太烫，以不烫手为宜。这样的银耳莲子羹，建议您每周吃2到3次，清淡慢炖，在餐后1个小时或者睡前1小时吃，都能起到不错的滋养作用。如果买不到莲子，也可以用百合来代替，百合同仁有很好的润肺止咳功效。这里从2020年三甲医院中医科陈主任表示，对于那些排除器质性病变但长期干咳、少痰、口干咽燥的中老年患者，中医常认为是肺燥阴虚，日常生活中通过一些滋阴润肺的食物辅助调理，可以缓解不适。例如65岁的王阿姨，长期干咳，没有其他病症，在医生建议下，日常坚持炖煮银耳莲子羹，1周2减3次，清淡慢炖，并注意多饮水。2周后感觉嗓子舒服多了，咳嗽次数也减少了。所以通过温和的饮食调理，可以给我们的身体提供很好的支持。的第3步就是规律作息养肺气。这听起来简单，但很多中老年朋友常常因为睡眠不好或者习惯问题，作息并不规律。其实规律的作息对我们身体的各个系统都至关重要，特别是对我们的呼吸系统。中医讲究肺主气，肺气足，身体才能健康，而充足的睡眠就是养肺气最好的方式之一。建议大家尽量做到早睡早起，晚上争取在10点到11点之间入睡，给身体足够的休息时间。早上可以在6点到7点之间起床，享受清晨的新鲜空气。一个良好的睡眠周期能帮助我们的身体修复损伤，增强免疫力，让肺部更好地应对外界的刺激，减少咳嗽的发生。如果您因为咳嗽影响睡眠，可以尝试在睡前温水泡脚，或者听一些舒缓的音乐，帮助放松心情，更容易入睡。从2022年三甲医院全科医生赵医生指出，规律的作息对中老年人的整体健康，尤其是呼吸系统健康至关重要。长期熬夜、作息不规律会削弱身体的免疫力，让肺部更容易受到外界刺激。我记得一位70岁的刘奶奶，本身就有慢性咳嗽，但她习惯晚睡，白天也爱打盹。我们建议她调整作息，晚上10点前入睡，早上7点起床。坚持了1个月，她自己反映白天精力更好了，咳嗽的频率也降低了不少，感觉肺部更清爽了。所以别小看规律作息的力量，它能让您的肺部有一个更好的自我修复环境。咱们讲了这么多，最重要的是要学会鉴别与就医。
您通过前面提到的监测咳嗽日记与血压，已经对自己的情况有了一定的了解。那么，什么时候需要马上去医院呢？通过这3步鉴别法。第一步，看主症，您的咳嗽持续多久了？是什么性质的咳嗽？比如，你已经连续咳嗽超过8周了吗？好不，一次自做没对照，对照一下我们前面说的就医预警信号，您有没有出现咳血、呼吸急促、哮鸣音这些情况？或者您正在服用胃 C、E、I 类降压药？第3步，就医预治，如果咳嗽持续超过8周，或者出现了咳血、呼吸急促、哮鸣音等任何一种情况，请您不要犹豫，立刻去医院。这里有几个不等信号，一旦出现，必须立刻就医。如果出现咳血，哪怕只是一点点，也要马上看医生。咳嗽伴随呼吸急促，感觉喘不过气，或者有像风箱一样的哮鸣音，这都是很危险的信号。咳嗽持续时间过长，比如您已经咳了超过8周，而且症状没有缓解，甚至加重，那就不能再等了。出现这些情况，我们应该去哪里看医生呢？一般来说，您可以先挂呼吸内科的号。如果情况比较紧急，比如突然呼吸困难，那直接去急诊也是可以的。到了医院，医生可能会建议您做哪些检查呢？医生可能会安排胸部 X 光片或胸部 CT 来检查肺部有没有感染、肿瘤或者其他结构性的问题。接着可能会做肺功能检查，评估您的肺活量和呼吸道通畅程度，看看有没有哮喘或者 COPD 的可能。如果怀疑是胃食管反流引起的咳嗽，医生可能会建议做胃镜或者24小时食管 pH 监测。如果怀疑是过敏引起的，可能还需要做过敏原测试或者支气管激发试验。当然，具体做什么检查，医生会根据您的详细病史和身体情况来决定。去医院的时候，咱们也可以准备好一些就医话术，让医生更快速地了解您的病情。您可以这样说：医生，我持续咳嗽已经有 X 周了，还伴有喉咙干梅咳痰，具体描述。有时候晚上咳得睡不着觉，我平时也在服用 XX 降压药，我担心是不是 X 情况，比如肺炎、支气管炎或者药物副作用，想请您帮我看看，把您的症状、持续时间、伴随症状和用药情况清晰地告诉医生，医生就能更好地帮助您。对于慢性咳嗽的家庭监测，我们建议您每天坚持记录咳嗽日记，每周复盘一次自己的咳嗽情况。血压监测的频率可以按照您的心血管医生建议，例如每日1到2次。如果您正在服用雷 C、I 类降压药，并且出现咳嗽，监测血压的同时，都要及时向心血管内科医生反馈，评估是否需要调整药物。请大家记住，疑似下肢静脉血栓的患者是绝对禁止按摩、热敷、刮痧、拔罐的。糖尿病足的患者，足浴水温一定要控制在41度以下，并且要由家属帮忙测温。如果皮肤有破损、感染、发热、出血倾向或者活动性疾病，也禁止艾灸和拔罐。孕期腹部和腰部也禁止艾灸。这些都是大家在日常生活中需要特别注意的安全底线。一旦出现咳血、呼吸急促等红旗信号，务必转入对应专科，并配合医生完成本系统检查，千万不要耽误。今天咱们聊的清肺润喉3步法，您记住了吗？第一步，每天坚持监测咳嗽日记与血压，特别是服用降压药的朋友，更要留意血压变化和咳嗽的关系。第二步，通过润肺加强饮食，比如温和的银耳莲子羹，滋养我们的肺部。第三步，养成规律作息、养肺气的好习惯，让身体得到充分休息。这3步都是咱们在家就能轻松操作的，零门槛，却能帮您更好地观察自己，及时发现问题，并在必要时知道如何向医生准确描述病情。这套方法结合了咱们现代医学的诊断思路和中医的调养智慧，既能帮您自我观察、辅助调理，又能清晰指明何时需要专业医生的介入。希望它能成为您对抗长期咳嗽的好帮手，让您晚上睡得踏实，白天精神饱满。如果您觉得今天分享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别忘了点个赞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把这个清肺润喉3步法分享给您身边同样受咳嗽困扰的家人和朋友们，特别是您的老伴儿，2个人一起互相提醒、互相监督，比如互相帮忙记录一下咳嗽情况，测测血压，做做银耳莲子羹，共同营造一个健康的居家环境，让大家都能远离